美国亿万富豪马斯克旗下的太空探索技术公司 SpaceX 在昨日的香港时间夜晚9:28进行了史上最大型火箭的首度试射。它是 SpaceX 研发史上最大兼且最强力火箭系统的星际飞船，名堂就叫做星舰 Starship。不过发射一分钟之后，33个发动机有6个出现问题。片段就见到有啲推进器系冇燃烧到，令到舰体同埋推进器唔能够成功分离，加上佢偏移咗航道，因此喺升空之后大约4分钟，火箭就喺半空中爆炸。呢一爆同时宣告今次嘅试射任务系失败。不过唔紧要啊，因为 SpaceX 嘅人员冇失望不打止，仲用掌声同欢呼声话俾大家知。他们觉得今次试射是成功的。SpaceX 团队就说，星舰解体之前高度是去到39公里，虽然不能够跟原定计划绕地球一周，但是成功离开地表已经是壮举了。之后又在 Twitter 说，今日的测试会帮助他们提供星舰的可靠性。SpaceX 领导层之前都有强调过，星舰只要能够离开发射台就已经是试射成功了。马斯克亦都在指挥室看住晒整个过程，而他对于爆炸一刻表情就有点沉重了。不过转向镜头的时候又露出一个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。他事后都透过 Twitter 恭喜 SpaceX 团队完成了激励人心的试射任务，又说学了很多东西，可以为几个月后的下一次试射做好准备。其实 SpaceX 原定在4月17日进行第一次试射，但在发射倒数之前最后一刻，工程团队就发现超重型助推器的加压出现了问题，于是发射计划就要紧急叫停。卒之去到昨晚正式试射，我就觉得虽然就咁睇好似失败咗啦，但系话晒都系人类史上最大型嘅火箭，我觉得已经系踏出咗一大步噶啦。大家又点睇呢？欢迎留言同我哋讲，记得 like 同 share 埋条片啊！无论系大事定小事 ，Channel C 揾尽方法话你知，呢、这个就系出 app 嘅意义。一机在手，包罗万有，喜欢看片定是看字，全靠你一只手指。不论件事开心不开心，对你好重要定是食花生。Channel C 每日都会由起身陪到你去瞓。Channel C App 贴地全真，快啲 download 啦！